五花肉加金鲳鱼干，不加盐不加水，出锅就成海边人喜欢吃的做法，味道鲜美，下饭下酒都超好吃。我选择这种品质好的金鲳鱼干，它没有小刺，只有中间一根主刺，味道干香，一点都不咸。倒入清水温柔的洗一洗，有了倒入金鲳鱼，小火煎的香喷喷的，铲出备用。锅留底油，放入五花肉，炒出油脂，倒入金鲳鱼、生抽、料酒、香醋、鸡精、白糖，再放入红椒、蒜苗，翻炒均匀即可。真的太香了，可惜你不是海边人，不知道这道菜有多下饭。肉质紧致咸香，下饭下酒配粥都很不错。